大家好，辣椒炒蛋到底是先炒辣椒还是先炒鸡蛋？很多人都做错了，难怪不好吃。看饭店大厨如何做的，炒熟后又香又下饭。首先把清洗干净的青线椒去除根蒂，不喜欢吃辣的可以用青椒代替。再用刀把它片开，切成自己喜欢的形状。切好后放入盘中，再准备点小米辣切成圈，配一下颜色。在碗中打入5个正宗的母鸡蛋，加点盐，加入适量的水淀粉，水淀粉能够使鸡蛋更加的蓬松。锅烧热，倒入辣椒烫一下，烫的时候我们不需要油，小火快炒，炒出辣椒的燥气。这种做法的辣椒非常香，而且一点都不辣。把辣椒的水分炒干，炒到7-8分熟的时候再来点盐调味，再将炒好的辣椒倒入鸡蛋的碗中，用筷子给它搅匀。锅烧热，给油滑锅，这样是为了避免粘锅，煎鱼煎豆腐都是一样。再把鸡蛋倒入锅中，待鸡蛋稍微定型之后，用铲子给它捣散，让每一颗辣椒都裹上鸡蛋。再把这个水分炒干，炒出干香味。炒这个菜油一定不要过多，加一点生抽增鲜，倒入切好的小葱，少许的芝麻油，翻炒几下就可以出锅装盘了。辣椒炒蛋这样做，辣椒里面裹着鸡蛋，鸡蛋外面裹着辣椒，非常的香，非常的下饭，喜欢就在家试试吧。